余姚在明清两代542年的存续时间内，曾遍选上等原料，广具八方巧匠、博采民谣工艺，融合多元文化，锐利革新进取，既创立了独特的疗养制度，也为国之大事与宫廷用人烧造了无数精美的瓷器。今天，我们以考古角度为主，来一起探讨明清女儿的缘起、制度、布局、产品及其与矩阵谣言和城市变迁，乃至世界文明交流互鉴的关联。同时，也对余姚当代的传承和创新进行一定的分享和商榷。都市的喧嚣掩不住高山流水，岁月的疾驰遮不住江风雨火，时代的澎湃脉动着我们的传承，未来的呼啸充盈着心中的力量，衔接过去，启迪未来。知本学堂，传承中国艺术之美。余姚在明清两代542年的存续时间内，曾遍选上等原料，广具八方巧匠、博采民谣工艺，融合多元文化，锐利革新进取，既创立了独特的疗养制度，也为国之大事与宫廷用人烧造了无数精美的瓷器。今天，我们以考古角度为主，来一起探讨明清余姚的缘起、制度、布局、产品及其与矩阵谣言和城市变迁，乃至世界文明交流互鉴的关联。同时，也对余姚当代的传承和创新进行一定的分享和商榷。都市的喧嚣掩不住高山流水，岁月的疾驰遮不住江风雨火，时代的澎湃脉动着我们的传承，未来的呼啸充盈着心中的力量，衔接过去，启迪未来。知本学堂，传承中国艺术之美。余姚在明清两代542年的存续时间内，曾遍选上等原料，广具八方巧匠、博采民谣工艺，融合多元文化，锐利革新进取，既创立了独特的疗养制度，也为国之大事与宫廷用人烧造了无数精美的瓷器。今天，我们以考古角度为主，来一起探讨明清余姚的缘起、制度、布局、产品及其与矩阵谣言和城市变迁，乃至世界文明交流互鉴的关联。同时，也对余姚当代的传承和创新进行一定的分享和商榷。都市的喧嚣掩不住高山流水，岁月的疾驰遮不住江风雨火，时代的澎湃脉动着我们的传承，未来的呼啸充盈着心中的力量，衔接过去，启迪未来。知本学堂，传承中国艺术之美。余姚在明清两代542年的存续时间内，曾遍选上等原料，广具八方巧匠、博采民谣工艺，融合多元文化，锐利革新进取，
既创立了独特的摇奖制度，也为国之大事与宫廷用度烧造了无数精美的瓷器。今天，我们以考古角度为主，来一起探讨明清御窑的缘起、制度、布局、产品及其与谨慎窑和城市变迁乃至世界文明交流互鉴的关联，同时也对御窑当代的传承和创新进行一定的分享和商榷。都市的喧嚣掩不住高山流水，岁月的疾驰遮不住江风雨火，时代的澎湃脉动着我们的传承，未来的呼啸充盈着心中的力量，衔接过去，启迪未来。知本学堂，传承中国艺术真理。御窑在明清两代542年的存续时间内，曾遍选上等原料，广具八方巧匠，博采民窑工艺，融合多元文化，锐意革新进取，既创立了独特的窑奖制度，也为国之大事与宫廷用度烧造了无数精美的瓷器。今天，我们以考古角度为主，来一起探讨明清御窑的缘起、制度、布局、产品及其与谨慎窑和城市变迁乃至世界文明交流互鉴的关联，同时也对御窑当代的传承和创新进行一定的分享和商榷。都市的喧嚣掩不住高山流水，岁月的疾驰遮不住江风雨火，时代的澎湃脉动着我们的传承，未来的呼啸充盈着心中的力量，衔接过去，启迪未来。知本学堂，传承中国艺术真理。御窑在明清两代542年的存续时间内，曾遍选上等原料，广具八方巧匠，博采民窑工艺，融合多元文化，锐意革新进取，既创立了独特的窑奖制度，也为国之大事与宫廷用度烧造了无数精美的瓷器。今天，我们以考古角度为主，来一起探讨明清御窑的缘起、制度、布局、产品及其与谨慎窑和城市变迁乃至世界文明交流互鉴的关联，同时也对御窑当代的传承和创新进行一定的分享和商榷。都市的喧嚣掩不住高山流水，岁月的疾驰遮不住江风雨火，时代的澎湃脉动着我们的传承，未来的呼啸充盈着心中的力量，衔接过去，启迪未来。知本学堂，传承中国艺术真理。御窑在明清两代542年的存续时间内，曾遍选上等原料，广具八方巧匠，博采民窑工艺，融合多元文化，锐意革新进取，既创立了独特的窑奖制度，也为国之大事与宫廷用度烧造了无数精美的瓷器。今天，我们以考古角度为主，来一起探讨明清御窑的缘起、制度、布局、产品
及其与谨慎养和城市变迁乃至世界人文交流的阶段关联，同时也对玉窑当代的传承和创新进行一定的分享和商榷。都市的喧嚣掩不住高山流水，岁月的疾驰遮不住江风雨火。时代的澎湃脉动着我们的传承，未来的呼啸充盈着心中的力量，衔接过去，启迪未来。知美学堂，传承中国艺术之美。抱歉啊，刚才我们在路上稍微堵车，耽误了几分钟。我们今天的活动就正式开始，好吧？尊敬的各位来宾、女士们、先生们，以及线上收看直播的朋友们，大家下午好！欢迎大家来到知美学堂中国艺术之美系列大家讲坛第6季第5讲的讲座现场。我是主持人韩占宁。知美学堂是由深圳图书馆、深圳市亚洲童广告传播有限公司主办，深圳市宣传文化事业发展专项基金资助的，以传播中国艺术之美为宗旨的品牌活动。自创办以来，我们致力于中国艺术，包括绘画、书法、书籍、文房、园林、手工艺、陶瓷等等，以艺术之美和手工之美为内容，展现中华民族的文化魅力与艺术精神，邀请国内外各领域的大家亲临主讲，以探讨和欣赏不同时期的中国艺术与美学理论，旨在传播促进我们的美学文化的传承与传播。本期邀请到的是应该是我们大家非常熟悉的一个大 IP， 就是景德镇啊。我们今天请的是景德镇御窑博物院院长、景德镇陶瓷考古研究所所长翁彦俊先生。翁院长长期致力于景德镇御窑厂和民窑遗址的考古发掘、整理与研究工作。还包括海上丝绸之路的调研工作，以及陶瓷文化的策展与传播，在国内外学术期刊发表论文30余篇，出版专著数部，主持国家校科项目和省部级课题等，以及创立了景德镇古陶瓷基因库，并于2023年入选国家文物局文物事业首批高质量发展案例。24年入选文旅部文化和旅游数字化创新实践案例，领导景德镇御窑博物馆获得了2023年全国最具创新力博物馆和国家1级博物馆。2023年参与发起了景德镇国际陶瓷研究联盟，并担任秘书长。那么本次演讲，翁院长的演讲主题是何以御窑，从考古角度看景德镇明清御窑史，带领大家从御窑30多年的考古历程探讨明清御窑的缘起制度、布局、产品，及其与景德镇窑业和城市变迁乃至世界文明交流互鉴的关联。下面大家请用热烈的掌声欢迎翁馆长、翁院长，有请。谢谢韩振林老师热情洋溢的介绍，也非常的感谢今天各位来场的观众和线上的朋友，一起来分享这个接下来的2个小时时光。韩老师邀请我的时候，我就说给个名字，你说1个来小时嘛，讲1个半小时，我说何以御窑就好了。韩老师说不，还加了副标题。我脑子一热，加了一个考古角度看景德镇明清御窑史，那实际上这是一个很大的题目。
所以我们今天呢，这个我们还是从一些例子，从一些切入的角度，同时呢，韩老师跟我讲，我们的有很多，一方面有很多忠实的粉丝，这个讲堂的忠实的粉丝，一些老朋友，同时呢，也会有一些新观众，他们可能对陶瓷未必了解的那么深，所以我们呢，这个还是会取一个相对的咱们这样一个综合，包括这个考古的2个字，这个关键词咱们也是一个更从一个相对广一点的角度上去理解它。我们这个词现在变得很流行了就说对某个人要考古一下，挖他老底。这个考古呢，其实今天我们的讲座里面考古的含义更多是，怎么从实证的材料，有些材料可能不一定是地下挖出来的，从这个角度我们来去理解玉窑。OK， 我们说玉窑，我们其实还需要前面加定语，景德镇明清玉窑厂，所以它离不开景德镇。景德镇的一个卫星图，大家可以看到这个郁郁葱葱这个很多的丘陵山脉，它提供了非常重要的原料，它的上面的植被提供了非常重要的燃料。然后呢，它的水性，景德镇呢，最左边的从上往下，从北往南的长江河，这是最大的一个水道，上面发源于安徽的祁门，往下呢连接鄱阳湖，到了鄱阳湖连长江，基本上可以去任何你想去的地方。但是景德镇它早期的窑业是来自于2条支流，就咱们看到的黄线、橘黄和下面的浅一点的红色，包括下面的南河的支流小南河，这样的所谓的2河流域。东河呢还连接到我们的圣山、高岭山。在这2条河的上游、中游，特别是南河的上游，我们有发现蓝田窑呢，最早呢到晚唐时候，到了5代呢，这个就窑业呢就进一步的兴盛起来，慢慢的聚集到了康江河的东岸，形成了一个南北长、东西窄的这么一个陶阳13里，玉窑厂呢就在这个中间这个三角位置。在有玉窑之前，景德镇它的瓷业发展到了北宋的时候，就成为了贡瓷。我们一方面很多人可能知道景德镇得名景德元年宋会窑契稿里面有记载，我们不举这个文献。那么在有关的瓷器库这里提到掌寿、明月、饶州、定州、青州白瓷器，以漆器以己用。饶州就是景德镇在宋代这个时候它归属的行政单位。在景德镇我们也出土宋代这是南宋的一个湖底一部有刻文的这样的一些标本，写的狄公郎、浮梁县、浮梁县陈，浮梁县城陈章错字监造，对，下面还有。
所以呢，在宋代的时候呢，它就已经有愚公。但这时候呢，我们还没有发现啊，就是成规模的专门的官窑的窑厂。在元代呢，它进一步在宋代基础上有了往前进一步的发展，有了浮梁瓷举，但是这个官员的品级并不高啊，前资源15年。掌烧瓷器以外呢，它还漆造马尾、中盆、立帽，应该是这个我个人理解应该是还是军事用途。前2天我刚在香港中文大学做了落马桥的一个报告，里面呢就有涉及到落马桥也出不少的官窑性质的产品。然后大家看到的这2件器物呢，是来自于御窑厂，御窑厂的北路。当年北路的外面的马路风景路上，在施工的时候出土的元代的五爪龙的器物。刘清源先生考证的是围棋罐。元代的官窑的生产呢，虽然有浮梁瓷局，但是相对来说呢，它们这种生产性质是一种分布式，一种非常明显的分布式，并且可能一直持续的进行着。跟等会我会讲到的明清时候，特别在我们说明代，这个有些时候的官大民烧，它还是性质不一样。这件呢是落马桥的一件蓝地白花的五爪龙的标本，作为一个典型的标本啊，这个向大家分享告知。除了御窑厂，民窑也有元代时候的官窑的标本生产出土。那关于明代明清御窑厂，它有关的文献，有关的我们的这样的这种石刻这样的资料呢，也是有不少。像举个例子啊，就是关中王老公祖里建立修堂记里面就有特别提到，他太祖高皇帝朱元璋，那实际上这时候是朱棣了，朱棣掌权元年，实际上朱棣的这个掌权的元年来陶厂为玉石厂，然后后面讲这个中官一会儿任命一会儿裁撤，这个肃皇帝嘉靖的后面万历显皇帝等等，是崇祯10年的。这个碑本身是崇祯10年，是明代曹的，所以这样的这个这种这个实物的材料，对我们来讲，我觉得这个参考价值还是比较大。我们谈到御窑的时候，大家的感觉就是哇，御窑的瓷器好值钱呐、动不动拍卖市场上是吧，拍个金刚杯2.8个亿港币，这个清3代的青花瓷等等啊，都是感觉到是非常高的，非常的这个顶级的奢侈品质。但实际上呢，我们也应该知道，御窑的产品在当年呢，除了说皇帝的喜好，他的日常用途，宫廷日常用途，那还很重要的呢，它是礼制场合、国之大事所要用的。那么这些产品，这些看起来非常精美的产品啊，它就来自于刚才我们介绍到的我们的景德镇，当时它就是一个镇。现在我们说景德镇市，我们自己也还是比较实事求是的说，我们就是4、5线小城市而已。虽然它很有魅力啊，现在很有魅力，吸引了大量所谓的景票，但是在古代的时候呢，它是浮梁县下的一个小镇。这个镇上各种建筑、各种设施是非常拥挤的。人们生产瓷器用柴窑烧造的时候，那种火光烛天，那种环境污染，工人的生活待遇，其实方面其实并没有那么的美丽，那么的充满我们的美好的幻想，所以就来自于这样的一个城市，这样一个城镇。那么我们看到这个，现在目前看到这个画片呢，它就是一件原瓷版，目前收藏在首都博物馆。它是创作于清代同治光绪年间这么一件器物。
它以御窑厂为核心啊，向我们技艺术有写实的描绘了景德镇的这个在清末的一幅图像。比这个图画稍早一点，在清代康熙晚期呢，法国的传教士殷洪绪景德待了很多年。我个人不认为他是专门为了窃取景德镇基地跑去当传教士，他还是传教为目的。来到这样的景德镇这样的城市，你没有办法不去接触陶瓷，不对这些瓷业感到震惊、感到惊叹，同时也感到好奇。他在描述景德镇的时候，还是带着非常正面的、富有感情的言语。他认为正常有18000户人家，加上那些工匠有100多万人口，这个显然夸张了，非常夸张。有10万人可能差不多。然后我们都造了一个成语：千猪万米，每天吃1000头猪，1万担米。这个城市它确实是汇聚了很多的劳动力，来从事的一个单一产业的生产，为公平，为国内的市场，同时也为海外的市场。那后面那句话也很有意思，最下面一段，所有人都能在这里找到一份工作，残疾人也不例外。只要愿意干，活一定有。现在我们很多的景德镇锦漂，他们在景德镇也能够做一份自己喜爱的事儿，也能很滋润的活下去。周末摆1天摊也行，摆3天摊就很富足。在他们眼里看来，就是景德镇诗和远方就是他们的日常。我们看一下这个石板图的细节啊，就是御窑的存在，它绝对不是说是仅仅是个围墙内的这么一个小块空间，它和外界必然要发生的关联。原料、燃料、半成品、成品、打烧，庙厂里面有庙宇，关帝庙、火神庙，场外同样有一些相关的信仰设施，还有航帮会所、道路、码头，所以这些方面呢，它共同构成了一个整体，既是景德镇这个瓷业生态体系的一个整体，同时也与御窑离不开的一个整体。从长江河上，我们可以看到石板上，这个有些小舟，包括乌篷船，顺流而下，路过了一个征税的一个奉旨的征税的一个卡点，带来的原料、挑子担被人送往城镇各个地方，包括御窑厂，然后御窑厂的经过我们的西园门，进入到仪门后，可以看到门内呢有生产作坊正在非常繁忙热闹的进行着各道工序，有在拉坯的，有画坯的，画青花案就在坯上直接画完了以后照个釉烧制，有晾坯要自然干燥，吹釉拿个竹管蒙着纱布，有些瓷器烧成瓷以后，还上面再加彩，加完彩的瓷器还得再低温烧造一遍，明炉暗炉，这是应该是个明炉。但是在御窑厂墙内这个仪门后的这个空间内，我们看不到冒着黑烟的烟囱，这些烟囱都在外面，很多我们看到上面举了几个点。在这个时候，它的高温烧造的这个环节，显然已经外包给民窑。烧成瓷器可以装桶，或者在竹篮里面往外运输。装上船，沿途
通到京杭大运河，伸往京城，也可以进行出海，包括通过赣江水陆并运运到咱们广州，运到广东、福建。这个御窑厂内，我还可以看到一些衙署、景德司等等各种庙宇。举几个例子：火神庙，还有世俗信仰的关帝庙。北面有巍峨的观音阁，景镇现在依然是景镇非常重要的一个庙宇。还有一个庙宇很少见，在内陆城市很少见，辽公妈祖庙。这说明呢，景德镇它的经济很外向，景德镇它的人群很多元。有热热闹闹的烟火气，这个后面紫日高升啊，戏台啊。那戏台呢，一方面呢来娱乐，一方面它也是祀神筹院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跟此业有关的环节。还有苏湖会馆。有句话描述景德镇叫“将从八方来，气从天下走”，来的当然不仅仅是将，还有商人啊等等各方面的人才。这个和会馆也是林林总总、五花八门，湖南的、湖北的等等，包括某些这个重要的县地，这个都昌的、丰城的等等。而且这些来自于不同地域的，他们还形成了不同产业的集聚。除了这些以外呢，也非常的写实的描绘了很多的店铺啊，各种各样的这个烟啊、伞啊、米啊，包括那些弄堂的名字，赫然在目，毕加弄。陈家巷，包括同治年间才创立的老字号公口做小吃的，卖面、钱庄等等，所以非常有意思。我们只还举一些部分例子，景德镇的《清明上河图》。这是我们航拍往下看御窑厂几年前的样子，但差不多跟现在啊，就是它更加整洁了，更加有序。我们看到中间那个绿草茵茵的地方，那就是御窑厂的核心的范围。地面我们已经看不到任何还在使用的御窑厂的任何建筑，除了等会儿会讲到的一口古井。在辛亥革命后，御窑厂就彻底停烧了，后面有这个所谓待业一定的这种官方资本的江西瓷业公司啊，用部分场地啊，所以有所延续。像英国的白兰斯敦，上世纪30年代来到景德镇的时候，来到御窑厂的时候，还做了这样的描述。到了路过御窑厂，看到哎呀，好多的陶工啊，聚集在那儿，这个发现那边这个地层就有不少的瓷片，他们急切地寻找永乐、宣德和成化的瓷片，以便进行模仿他们的款制和釉色。这种仿古瓷啊，古已有之。这个时候，民国的时候非常兴盛。大家拿到瓷器，看了有些年头，几十年或之类的，有一定的岁月痕迹。这个上面写的成化款，这个也有可能是寄托。这是他当年来的时候在湖田啊和他的陪同人员的合影。左边这个图片呢，
个亭子下面这口井呢，它就是说御窑厂残留的地表的唯一的一个建筑。虽然这个井我们也管它叫建筑。那右边呢，我们看到就是在明代晚期的这个江南省大祠陶书里面的御窑厂呢，它的有哪些建筑、哪些设施做了很详细的描述。光陶桌呢有23座，各种大漆、小漆啊，色彩，这个还包括一些配陶的漆座、大木座，这些作为一个工厂，一个大工厂，一个还要承担去运送、烧好的、拣选好的瓷器的这样的一个单位，它都有很多的工作都需要。下面倒数第二行红色的字呢，前后奏景啊，一个就在南门内，我们现在看到这个，另外一个就是在追龙座。那么御窑厂的这些布局到底是什么样子？我们现在就没有办法能够那么详细的得知到，在没有考古工作之前。我们看到这样两张图，一个是明代万历，左边这个对御窑厂的这个描述非常简单。我们看到既有窑厂，下面看到公馆和这个九江道，这个一个道台在这里设置一个办事机构。右边呢是金中期的一个比较详细的图。这个图呢，有些细节啊比较有意思啊。除了刚才我们说的这个陈家最左边陈家巷、东园门、西园门，还有最右边中间的这个龙岗弄啊，这个方面，这些名字对我们现在都依然很有意义以外，我们看到往最上面看，还有一个小山峰，叫珠峰，现在我们谨慎称之为珠山。谨慎最中心的一个城区叫珠山区，就围绕这个名字来。它呢，既是御窑厂的地标，谨慎当时的地标，同时呢，也是跟御窑的生产的废弃物堆积形成，有着莫大的关联。我们现在叫珠山，大家现在叫珠峰，所以这个呢一语双关也很有意思。御窑，它无疑在当时代表着最高的自私的技艺，这个自私的珠穆朗玛峰。在80年代中期的时候呢，龙珠阁这个山上是有很多的小亭子，有个名字也会变换，七七亭啊，包括玉思亭等等，乌兰亭。在民国10年呢，建了一个阁楼叫龙珠阁。这龙珠阁呢，这个毁坏后80年代中期进行重建之前进行相关的考古工作，你看到相关的这个龙珠阁的地基出土了一些瓷器，除了御窑瓷片以外呢，还有很多民窑的这个一些器物然后居然最下面一行还有一些当时新加坡定制这样的一些电瓷那么在龙珠阁不远处呢，发现一个小亭这个亭呢像是个碑亭。我们在早年在舟山呢也出土了这样的一块小瓷盘，像一个小瓷瓶封一样的这种器物，上面写着新建玉器厂后山，后山就在咱们现在叫舟山这个地方，舟山这个地方，它是为了纪念这里新建的一个什么建筑是。那这个瓷板呢，它的后面有纪年啊，这个后面往最左边看啊，这个倒数第二行有皇上与龙妃己汉，就是我们可以去查的话，可以知道是1599年。一个万历27年的时候，在这个时候呢，他的这个督陶官安相写了这么一块碑，那里面还有一句话呢：“命中官马公建厂于世，以董烧造。”我们知道郑和在被赐姓郑之前，他姓马，而且呢，这里面这个前面提到这个太祖高皇帝创业经历，指的是朱棣。朱棣那个时候，命中官马公建厂于世，和这条这个文献资料比较重要有意思。而下面这个红色的这个椭圆圈正下方还有一个
檐帽3-4里，那时候记载是御窑厂的范围3-4里。这个考古工作做完了以后呢，我们考古所的前身啊，就是当时的这个景镇的我们的陶瓷馆历史组对这呢后来也进行相应的发掘，出土了大量的在这珠山就出土了大量的御窑器。在此之前呢，上面那一层有可能是老乱层二次堆积层，所以呢，御窑器并不多。这一次呢，就出了非常多特别是我们看到最左边的这个地层图里面，像这个层化和层化之后的这个器堆积比较厚。到了宣德类是这个填土层，然后在下面呢还有早期的元代民窑，然后有堆积。其中呢，包括我们现在一个网红的我们的藏品，明代成化苏三彩的压线香薰也出自于这里。现在对，刚刚听到说我们碎碎牙，叫碎碎牙，我们叫最开始注册的是叫破碎的碎，现在我们还有一个名叫年年岁岁的岁，这两个名字都注册。在88年的时候。在珠山的南路，当时建御窑厂、建市场的时候呢，做了相关的一些考古工作。我们看中间这张图片呢，发现了很多的馒头窑。最右边呢，在这个往东南方向再走一点呢，还有小的这种红炉。最左边呢，当时称之为巷道，实际上我们后来发现它是两堵高墙之间的这么一个这个坑道里面有大量的掩埋的这种碎瓷片，很多大龙缸就出在这里。那在这一段考古和研究过程中做出最重要的历史贡献的这个学者刘锡林先生。还有不少的非常具有里程碑意义的一些研究和文章，还有书，大家有兴趣的可以进一步去了解。那么在2000年后，从2002年开始，开展了一系列的主动性的考古发掘，其中呢，像还有一位老先生。全辉三先生，北京大学全辉三先生，他和刘金元先生共同的主导了这一次的第一次的主动性发掘。那这个我们看到这个左下角包括我们整理修复，但是很遗憾的，这个全辉三在这个正式全面推开这个有关的这次发掘的考古整理之前呢，然后生病去世。最右下角呢是他在临终前病床上写几个字没能完成任务，就很表遗憾，应该是这样的意思，非常感人。这是0204年的考古呢，也入选了2003全国10大考古新发现，获得了田野的2等奖。在这之后呢，北京大学秦大树先生这个我的前任所长张金新先生，以及近些年省考古院、我们故宫博物院等等，我们开展一个非常开放、大家一起协作的考古工作。这里有个小短片就介绍了我们现在的这个一些御窑考古怎么回事？我们需要除了田野发掘，我们还需要做些什么工作？其实往往我们做田野发掘，一般时长
些年也很高兴有几个，一方面在对外的这些专业机构的一些协作上面，很多年轻人对我们的加入上面，以及对一些新的一些科学技术的使用上面，能够帮助我们来去一方面更好的提升效率，另外一方面也能够提升工作的质量。这是我们基因库在做第一个小实验的时候，现在建成了第一期库。还要做文保，对这些挖出来的这些遗迹需要展示给观众，让他们更好的知道要怎么回事儿。那这些遗迹就不要去暴露出来，那它就会经受这些自然的风化、植物微生物的生长对它们的侵害，那怎么去预防、去减缓这个过程？我们也在绘制考古一张图，不光玉，也包括周边其他的因素，来去不断的拼出这些碎片，来帮助我们更好的了解景德镇的这个职业发展史和城市发展史。这是截止到21年的图哈，2年之后呢没在这张图上，就是我们在那个时候，我们就是有至少40次的这种抢救性和正式发掘这样的工作，在御窑厂和它的非常紧密的周边开展。那么这里呢有太多的工作哈，我不想做的过于的这个学术。举个例子就举一些例子，这个有关御窑厂，既然是厂，它就应该有四制啊，特别在古代，一般什么地方都是要有围墙的，围墙在哪儿？边界在哪儿？刚才我们说到那个瓷板上有说3、4里，那是明代，是最早的，前多少年，后来晚一点说5里，那一会儿到嘉庆就是3里，忽大忽小，这到底是边界在哪儿？那么近些年呢，我们通过考古发现呢，对它的这个东北边界、西北边界里面就包括了北边边界的2头，以及西南边界，我们这个直接发现了围墙的遗存。这是在西南角已经建了保护棚，这个对围墙的发掘。第10层这里标记的在这块呢，就是这个围墙的起建历程。它起建历程里面的这个瓷片的时代呢，永乐时候，这个墙呢就建的时代呢就不会早于这个时候，它可能同期稍微比永乐稍微晚一点，也可能是永乐的后期，大概就这个时候，这个墙建起来。它的东北角，呢，除了墙呢，左边我们看到这个墙体，这个边上墙体，中间它还有一条路。这个路呢，发掘者认为呢，就是路是起建于元代，但是我们看到路的这个它的一些建筑材料的修补它用到了永乐时候的就白釉的瓷砖，所以至少沿用到了明代永乐时候。可惜没有进行全面的一个发掘，但是往右边我们这张图往右边去看，那是我们的墙体，在厂墙下面显然还压着一大段的砖面。那这个砖面到底是属于什么样的一套建筑？这一方面，其实我们还是非常期待将来有机会进一步发掘，并且把它跟我们右边看到这张图这张线图里面呢，这里能够有亮点。这边右边这张图里面呢，所显示的葫芦窑，还有大量的掩埋坑，它们的关联能够物理上能够给我们
进一步的赞扬。玉窑工作、玉窑的考古工作现在并没有完结，远远没有完结。我们也期待将来还能够真的在这些现代的基建也好，历史上的这个二次扰乱也好，在这个基础上依然能够留下一些材料，能够让我们所发现，让我们从这些方面来去更好的去解读河域玉窑。这些掩埋坑里面，那就同样出土了一些非常精美的瓷器，包括我们的鸡缸杯，既有中间这个成品，也有左边这种半成品。这种半成品只有生产地才可能有，生产这个环节 QA 人员就说 no go， 就这样幸存在了玉窑。最右边这个梅品红釉的梅品很漂亮釉色我觉得可以接受，但是呢，你看依然这个中间那个破的口那个片我们找不到，但是也很有意思，很好。OK， 我们也不需要跟故宫去拼，随着完整度感，显示了当时的落选的敲击点，把它打碎了，你甚至可以仿佛可以听见当时被敲击的那一声碎的声音。那不同的时候呢，它的掩埋的方式也不一样。像刚才看到的这样的雷瓶，它很多时候是挖一个坑集中掩埋，而且分类掩埋，红色归红色，黄色归黄色，不能混淆。那在这个东魏桥的北段的发现的时候呢，同时呢，我们就发现这个拐角这个有一段墙。同样呢，我们在西北角这里呢，这个既发现了西围墙的北段，同时呢，虚线那个部位，我们也发掘出来了北围墙，所以这个北边的边界是非常清晰。东西两头呢，西部特别明显，那么东部这边的话呢，我们这个不看了东部的话呢，我们有一个推断，就是我们看那个圆点，右下角圆点所在的位置，这里呢，除了这个瓷砖还发现了宣德的掩埋坑。这些掩埋坑呢，刚才我们从那个我们珠山北路从东围墙的北段的讲的时候，我们说有很多的掩埋坑，这掩埋坑基本上离围墙的距离是非常近的。我们测算了大概基本在2米到3米的范围内，所以我们通过刚才这样的一种推断呢，然后去大概联想，它可能不会那么直我们看到这个右边，所以它的这个围墙它也是会随着地势会有点变化，大概能够知道东西北它的这个大致的范围。那么24年的时候，我们对玉窑这边厂进行发掘时候，我们有意识的呢去看看它的南墙到底在哪。在最右下角的这个三角形的点呢，我们发现了西围墙的进一步的延展。这里的图所示的 Q4， 也发现一段南墙，但是我们不能肯定那段南墙它是不是玉窑厂的南墙。所以现在南墙还是我们说现在还不能够以一个考古的时针来去说南墙到底在哪。但是这样算起来的话呢，那么我们把这个连接起来，不去看现代玉窑厂的现代所建的厂，就围墙的范围的话，它应该3-4米还是差不多的。所以我们明代的这种玉窑厂的范围呢，基本上我们说还是这个比较心里有数。那么这个24年的发掘呢，我们还有意识去找它的衙署，在衙署目前呢我们还没有很好的找到，但是找到了东园门。我们看到刚才看的石板头上也有一个园门。那这里呢，这个园门呢，除了园门本身的发现，就是这个右边的线图最下面那一段。那我们往上看，用不同的颜色，大家看见图例这个紫色的表示清代中晚期，绿色的表示明末清早，蓝色的表示明代中后期。我们看到蓝色的最上面，蓝色的它是在最外面，到后面清代呢往里缩了。这也告诉我们呢，在不同的时候呢，玉窑厂它的边界确实在变化，而且总体趋势是缩小的一个变化。
在这次的发掘中，我们还去进一步关注了相关的作坊，比如说我们看到一些磁石的存在。原来我们一般认为在明代玉，特别到了明代的余姚厂这个时候，原料很多时候做好了，做成墩子，一块块小方砖一样，瓷泥把它做成那种形状，那叫墩子，运到余姚厂来供生产所需。这里面我们看到了，对原料直接在这里加工。那也发现了一个形式很奇特的窑，它的窑门呢，你看有一个坑道，我们认为是风道。风道干嘛？这个窑干嘛用呢？在这里面出了一个大匣钵，能够有1米多直径的一个大匣钵，装龙钢铁合适。我们现在这样推断，就是来学说它是个龙钢窑。在做这些窑炉工作的时候，我们也有一些其他的意外的发现，像这里发现了一个坡道，但是当时直至现在我们发现余姚厂通往外部的唯一的一个道路，目前发现的唯一的道路，这个道路显然不是什么官道，这个道路呢横穿了余姚厂的厂墙和它的南路这边的那些马蹄窑的护窑墙，所以我们怀疑呢，这个路呢很可能跟当时的燃料烧窑用的木材，从长江河需要运过来，从上游运过来中材，那么跟它的运输呢很有关系。它的这个坡道的起建时间和这个刚才说的余姚厂的这段的围墙的起建时间是同一期的。这里在这个南路这一带呢，我们也出土了一些非常重要的品类的瓷器，除了刚才说的龙钢这个主要出土一层地点以外，我们看到一些这里面列举了宣德的一些非常名贵的器物，萨兰釉的这个小碗有点孔雀釉的这种梅瓶。2014年的时候，我们在余姚厂中间这个位置还很有意思的发现了它的一个釉上彩的材质作坊区。我们看到右边2张照片这个孔雀绿那种料，还有那种矾红料原料的这种遗存加工的痕迹，也看了一些彩瓷的半成品和成品。类似的发现当然还有很多。这里呢是我们在做的一张考古一张图的预窑部分，上面的每一行字代表一次发掘。那每一次的发掘呢，现在呢都去尽可能的采集它的全方位的信息，它的3维信息，用正投影的方式来去让这个地图上的尺寸、长宽和它的深度都可以测量，都能把我们的考古线图器物出土的器物和它的空间关联起来。当然，这个工作还需要有很长的路要走，去把这些数据去这个尽可能准确把它关联起来。我想这个事儿会非常有意义。那么每一次新的发掘，我们都尽量去做到每挖一层扫描一次，这样的话我们可以数字化的还原它。国家为什么现在对发掘，特别主动性发掘控制的那么严，批得很谨慎？因为考古也是一种破坏，考古是一种科学的破坏，考古是尽可能的来去收集它的各种有用的价值的信息，来去按地层来进行发掘。但是呢，在这个过程中，这个信息的采集，它的准确有效非常关键。刚才讲说那么多遗存为主，遗迹为主，但是当然，这个讲余姚的最后它最终产品还是最吸引人的。余姚厂还能发现的，很遗憾的告诉大家，都是残片。但是这个残片呢，一方面，如单霁翔先生所说，故宫的36万件瓷器中95%是景德镇生产，其中有绝大部分是余姚厂生产。我们可以看见，余姚对故宫现在的观察有着多么重要的一个资产。另外一方面，虽然
在所有的窑址进行考古发掘，出来的都是碎片，但是御窑厂的碎片以它的规模、它的时间跨度，还有它的碎的方式、它掩埋的方式，有着非常的大的独特性。我们把碎作为御窑的一个非常重要的特征之一这是毫不为过的。刚才讲到我们在明代早期的时候，它挖坑掩埋、分类掩埋，没见过其他窑厂，很少，其他民间窑厂不会这么去干。那么即使后面没法这样做，他也要去集中在后山，就把它堆起来，甚至堆成一座山，这种行为。这里右上角呢，就是我们所说的瓷片坑，一窝一窝的。为这个，我们还给御窑考古还创作出了一个新的一个考古单位。我们在做整理的时候发现很有意思，虽然后来我们就统一为 K， 叫坑嘛。一般这种考古学中有一种最重要的考古遗迹叫 H， 灰坑，拼音灰坑的第一个字母 H。K 也属于 H， 其实W 还有我们居然还有 W 窝状堆积，这是御窑厂考古发明的。因为这两个遗迹现象太典型了，只有御窑厂才有这么多这么重要。WK 代替了 H， 存在于御窑厂的对瓷片坑的发掘中。左下角呢，这是我们在2019年才出土。很可惜，当时流行现在都没人见到这几件东西，也这个压手杯，永乐的压手杯，在我们挖出来之前，市面上就有很多的仿古的压手杯。我们出来以后，我们摸这个东西，我们才知道，哎呀，那些东西都仿错了。故宫的东西大概都会去看，隔着玻璃窗隔着什么，但很多东西很多精妙的地方，你得去。充分用你的五感去感受到，闻嗅了，你要摸它，你要上下其手。它的口沿部分的这种尖圆唇的那种处理，往外微撇的尖圆唇的处理，既好用又好摸。这个方面就是外面的东西全部都是浑圆的、滚圆的那种圆唇，就是完全不一样。所以这种信息采集以后，我们怎么让公众更好的知道、了解？就这里面同样有很多工作可以做。我们等一下我们会讲到金库的。那么这里呢，我以带大家简单的看一个展览的几个篇章的方式，来去讲一讲这些器物。御窑厂的一个常设展。大家刚才看到的几件器物呢，一进我们的展厅1号厅就可以看到地面上我们用这个相同的方式做了一个御窑厂的这样的一个分布图，我们的历年的考古发掘的区域一些主要区域，然后呢，这些器物对应的主要的一些器物出土哪些器物？我们说御窑，它刚刚介绍到了，除了日常生活宫廷用，它很重要的礼制用途。说我们一开张就讲国之大事，御窑在国家使命中扮演的作用。其实它首先，它的玉器厂当时的设立跟宋元不一样，它很重要的，当时是来满足首先一个极任务，国家的紧急订单，大批量的就要满足南京城明中都的建设所需。我发现了有大量的泥水、铜瓦、板瓦等等，像有些板瓦上面有铭文，这些铭文呢非常重要。像这样一件为代表为例子，我们从右往左，从上往下看，宋至3号人将王世民。这个呢，我个人认为它应该是可能是陈行将的分组，寿至几号几号。交右反道明，这个没有争议就是下面这个板瓦没有显示，下面有一块黑釉，撕了一块黑釉，撕釉的这个负责人
烽火方胆，烧窑的时候，现在叫打桩石，叫方胆，缩头盘成，这是工头了。甲首吴长秋，明代是李甲志，这个相当于我们居委会主任嘛，对，监工浮梁县城赵万初，县里的这个副职官员，监造提举给他更大的官，收成。还有一个夏连东，前面我曾经，这个我理解并且告诉我们所里几位年轻员工，我说可能这个是他是到景德镇好多地方去烧造的，可能到夏连东去烧造的，但我现在觉得可能这个不对。过了几年后我这么想，但是前面他们有些人还以这个观点去发表。我们去细看的话，就会这个最大的证据来源于我们在前几年对沧江河西岸，就沧江河和南河交界的区域西岸，我们发现了大量韭菜园地上发现了大量的板瓦，里面很多铭文，并且明确的把盐山，就现在我们当代的盐山呢所在的这个地名呢，给标在同样的位置。可能这些板瓦到那去烧造，然后最后被废弃在这里，说明什么？说明这些人、这些地方提供了很可能当时的杂役，这是我的一个理解。所以很有意思啊，去看看这个各道工序的工匠、大小官员，甚至提供杂役的行政单位、村落，都要为这个板瓦将来的品质承担责任。它不是一个荣誉状，它是一个责任书。在还没有完全完成都城的营造的使命的时候呢，同时御窑厂也要提供各种祭祀所需场合的用词。我们看到这里的有各种颜色，红蓝黄白，红对于日祭日，蓝祭天，黄祭地，白祭月，还有青花。我们看到非常传统、古典、经典的造型爵。这个左边第三个这个爵下面还有一个托盘，斜爵山盘，好像就是台北故宫一件。那这些都充分的彰显了当时的御窑瓷器，它在这种祭祀中它的用途和重要性。这个鼎式的香炉画了5座山峰月震独海、5岳、四海以及连通四海的四水。像左下角这张图祭祀图里面，右边有一行文字。这些下面的这些本来用青铜作为材料的这些祭祀用品，基本上都被用瓷器替代。甚至很多东西，什么釜啊、簋啊、鞭啊、豆啊，都用碗、用盘来去替代，用瓷器做的。那么另外一个使命很重要的就是宾礼就是赏烂、赏赐。国之大师，这个国礼词也有很多呢，国内的我们的民族团结、文化融合。所以我们看到，既有带有明显的西亚风格的这些金属器的改造的烛台、珊瑚连通器、扁壶，我们也有看到带有这个藏传佛教色彩的这样的铭文的瓷器和造型的瓷器，这种藏文的吉祥经等等，非常规整的书写在这个御窑瓷器上。那么除此之外呢，在御窑生产的这个礼制瓷器还有嘉礼，嘉宾的嘉，就是庆典这种场合用的瓷器，
其中很有典型的一个像梅瓶这种盛酒器，当然还有军礼、修理，这个瓷器相对少一点，但是御窑的瓷器在礼制场合中的用途呢，这是非常关键的一个方面。御窑呢，实际上当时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国家重点实验室，也是一个大国企，它的顾客很单一，它要不断的去研发新产品，根据这位非常重要的唯一的大客户的需求、想法，甚至有时候是突发奇想，来去做一些这种东西。像我们刚才说的碎碎鸭，可能一个突发奇想，他得去干。那这过程中呢，就不断的去研究研发。你看到说，比如说它青花料，民初的时候，洪武、永乐、苏麻离青为主。宣的时候，苏麻离青依然很重要，但这个时候呢，发生了一些转变。它开始部分的使用国产料，平等青、皮塘青，就是景德镇所属的浮梁县下面还有一个县叫乐平县，它里面产青花料，石子青、瑞州，现在的这个江西的上高地带，回青啊，这个来源还是有争议啊，到底是西域呢，还是？从这个南边什么传过来的，这个云南还是这些边境地方传过来，这还是有争议。那么蔗料等等啊，这些不同的青花料的应用，这是一个例子。很有意思，就是我们在御窑厂发现这么一个饲料盘，太重要了。上面写着很小的字儿啊，几号啊，2号、3号、3号，还有乐3号，看到了吗？小字儿。乐平，我们认为这个乐是乐平的乐，就刚才说的乐平县，它的皮塘青、平等青，就是这时候宣的时候开始使用国产料。一方面呢，可能是进口料呢不多，这个是就用皮塘青产于本府乐平，这是嘉靖版的江省大字陶书。另外一方面呢，可能还有别的原因。我们呢也做了一个研究啊，几年前发了这样一篇文章在 PNAS 美国国家科学院网上，在这里呢我们就采用了 FIB 去来尽量的检测到靠近胎体的这些钴料的这个遗存这个存留，以及用 TEM 这种电镜呢来去观察亚微米下，就是可能几十纳米到100纳米这个范围区间下去观察，会是什么样的一些景象。我们首次呢看到了2种青花料的存在。大家看到这个左边第2张图里面的这个圆形像苹果似的进口料，下面这个椭圆一点的国产料。这种料2种料的并同的存在，从宣德开始一直到万历时候基本都存在，除了我们当时这个论文发表的时候在成化年间没有发现以外，可能跟我们成化用的标本有关系，我们可能用那种特别小的淡雅的标本，但我相信成化其实有些器物也是如此。那这2种料的存在，它除了说可能原料的来源、进口料的来源发生一些危机以外，其实还有很重要的，像这个万历版的这个陶书上呢有记载，看到这个青料每2加10斤1钱，回青那是回青加10斤就谓之上青，丝6分谓之中青，中青呢用以色，则笔路分明，中青来描线、描轮廓，笔路分明，很清晰。上青用于混水，所以颜色清亮，用了渲染，颜色很漂亮。它同时也是一种追求一种艺术效果的结合。我们再举一个例子，它还除了青花，它还需要研发不同的色彩。青花虽美，但也不能只有一种色。明朝国书上红，这个以红这个为尊，像红釉在这个阶段在继承元代的基础上有了非常大的发展，特别是在有了宣德这种鲜红、宝石红。
这个堪称一绝。还有用矾红彩，我们看最右上角的永乐的这个碗，有红绿彩，我们看到最右边的第2张图，很有意思。御窑厂我们出过一系列的半残品，白釉的，就是这个盒子啊，中间哈，就是最右边第2个白釉的，然后呢施了绿釉而已，又一件只施了绿釉，再有就是红釉，这个红这个红彩绿彩都有。它像我们实证的这个红绿彩的盖盒，它的生产的工序。最右下角甚至还出现了黄上红，在黄釉的基础上再加上矾红，它是图一个好彩头还是什么啊？这个出于别的一种设计美感的一种追求啊，还可以进一步探讨。除了这种单色釉以外，除了刚才的矾红彩，那么不同材料的结合啊，其中又有以我们现在称之为斗彩，当时称之为大明五彩，这个为一个典型的例子。早在西藏萨迦寺发现具有明代早中期特征的斗彩的时候，大家觉得，这个宣德年制是不是错的呀？是不是成化时候记多款？那直到我们在御窑厂右边我们发现了宣德的地层中的斗彩以后，大家就进一步确认，宣德的这斗彩实际上是产生于宣德时候，成化呢它是一个集大成者。到了清代，各种创新就进一步了，特别到了唐寅的手上，你知道各种釉彩，这个各种釉彩，各种模仿其他窑口的民窑，著名的民窑工艺是这个竭尽所能啊，就模仿的惟妙惟肖啊，在这个时候进一步的断绝了其他窑口的活路了都。我们也看到，它在造型上面也有很多的一些创新，皇帝一些要求。看这个粉彩陆行器官样，我不知道这个最后这个是什么样的一个产品的这个情况，但是我们在御窑厂会发现啊，有这个鹿首作为瓶啊、罐啊这样的尊啊这样的一个装饰是有的。所以最右边呢，这个王金华先生呢捐赠我们一件这样的一个大瓶，上面呢这个产品质量不怎么样，但是图片很重要，上面画了这个他用的是道光，他也可能会稍晚一点。这上面是个御窑厂的一个图像，用的也是粉彩工艺。这个粉彩呢也是很有意思的，不同文明的交流产，就不光是文化，还直接涉及到了它的原料和工艺。所以呢，我们在博物馆的第3章里面有特别讲到御窑制造怎么从变成中国制造，又怎么变成世界制造。像这个大龙缸，一方面呢，我们都惊叹它这个烧成不易啊，这个体量的，它的气势，它的壮观，当时的无疑是御窑这个皇冠上的明珠。但同时呢，我们也应该知道，这种都是有样的。我们中间最上面有一行蓝色的小字啊，这个记载了明史里面王振对这个缸的不满，《明实录》也同样的记载，太监王振劳州造青龙白地花缸，王振以为瑕羸不堪。我们出了很多东西都放在上面，釉很多是确实是开片太多了，可能是他所谓的瑕羸。前几以指挥藏籍督陶官，责罚他。然后呢，人命中官赖样前往劳州耕造去。《明实录》记载，赖样让中官让这个太监让太监带着样式去烧造。所以我们要说的呢，就是样式很重要。就是清代最著名的督陶官唐英在任期间，
奉皇帝之命呢，去写的这个陶城记事碑是一记略，里面详细记载了这个任务的来源，它最后做成了哪些种类、什么品种，做了多少件这样的一个记载，来去对上面的订单、上面的样式、上面的数量、上面的品类的一个交代。这是碑的原文，我们也是在御窑厂，我们这个后山呢，考古出土的。那这些样式呢，我们在御窑实际上还能看出它的端倪。像看的这个右边，特别是右边的中下两件器物，中间同样的纹样，用了不同的颜色。下面一个是宣德的，一个是成化的，不同的时代用了一模一样的青花纹样。下面呢，明成化的红底白龙纹碗和右边的釉里红龙纹碗，把红白的对应颠倒过来，又成了新的产品。在对外的交流中，明早期的时候，有了宣德的时候，这和夏启阳的那些年间呢，又要烧造了大量的这种国礼瓷。那么既有一些就是模仿像中间那种扁壶啊，模仿这个西亚金属造型的器物以外呢，我们看到像左边的这样一些大盘呢，它的这个盘体的一些残片，我们在海外通过考古发掘发现了它们的存在。海外博物馆的有些藏品，它有些可能是后来流转过去的。我们知道清末民国的时候的混乱的时候，也有一些博物馆，像土耳其托普卡瓦宫，有些它也是奥斯曼土耳其征服了其他国家以后所集聚的东西。但是考古挖掘就不一样了，这个就此物当年到过此地，很大的这个程度上可以说明这一点。像有在阿联酋的拉斯海马、肯尼亚的这个曼布鲁伊遗址都出土了永乐时代的瓷盘。郑和或者他的下属带着船队来到过这里，来到过东非，来到了阿联酋。有些瓷器它的定制呢更加夸张，像这样一件器物，这中国人是没法理解，我们是当时可能汉人我们是明代社会我们无法理解为什么要做这样的东西，为什么这样的用途是什么？但是呢，很明显对西亚一些模仿。我们在华盛顿的这个萨特尔博物馆呢，看到这两件器物并排放在一起，它的背面呢，其实可以看得很有意思，它的凹下去的这个造型都一模一样，这个我们不细讲。这是刚才所提到的，我们在这个北京大学考队在其他硕士的带领下，在曼布鲁伊所发现的瓷片，是故宫博物院在阿联酋拉斯海马工作所出土的玉窑的瓷片。那么还有很重要，就是刚才前面已经提及了一些，就是玉窑，我们不能仅仅看就在周边这么小的地方，这么沿冒3、4里、4、5里的地方，而在方圆100里，真的就是50公里范围内，最起码在这个范围内，它在大量的吸纳着原料、燃料、人才，这个各种水路的运输的这样的一些资源便利，并且我们看左边这张图，并且以这个御窑厂为核心，它构成了景德镇的古代的城镇格局。我们后面会有张图，我会再讲。这里呢，在我们的长治展里面呢，我们放了不少匣钵在2号展厅上面的每一个匣钵
这个每个匣钵上面的丝纹呢，它都是来自于我们的陶鹿啊、这个陶歌啊上面的一些文字，上面的每一行字纹都代表都跟瓷器制作有关系。像看到这个是用水的这个在30股出在30股出山里那个水队呢冲成这个陶上自上流，对，水队春城自上流下来，对，要是高庄称陶盹，就那个盹字啊，景正发明一词，盹字一个布，就是我说的那砖头一样的这种原料，对，盹船这个连载，在分明是吧？见分明 ，OK。这里面所有的这些呢，其实都是整个这个字词呢，就是深入到了景正的各行各业、家家户户、人们的血脉中，人们编成歌、编成词，来去交流、来去传授。那么御窑在这样一个大的空间范围内，它的这种系统性的存在呢，它对民窑起到了极大的促进作用。我们在不少的民窑考古现场有观音阁的，这个是落马桥的最左下角这个，对嘉靖的纸片的关大明烧的半成品，也发现有成品。右边对它的样式的模仿。模仿好的产品，它不是给官窑提供哦，它是去卖。我们可以看到上面的对比，包括下面这个寿字纹的这个最下面的碗，对寿字纹的模仿等等，都能看到它的影子。特别这件，其实大家去景德游玩啊，去什么古窑民俗博览区，去御窑厂陶阳里，还有一些你没看到很多人还在那里，还有工人在那里龙飞凤舞的画的一种青花画的一种碗。很快几秒钟时，他就能够完成一件。你要问他是什么碗，告诉他是老茶花、林之纹或者刀子碗，看像刀子碗。但实际上呢，这种我们俗称为扎胎碗，就是景正讲的扎胎碗，它是边角料做的。它虽然这么很卑微、很廉价的碗，它有着左边高贵的血统，这是宣德的叠尔杯。我们可以看出这个碗和这个杯之间的图案设计的关联。对于御窑的存在，它极大的推动了民窑的发展。原料上面、工艺上面、样式上面。甚至人才上，不管你愿意还是不愿意，拘来的，你降级，还是后来雇来的，或者就抓来的，那不可避免的，你都要进入到了御窑的这种工艺培训体系中去。那么很多的瓷器呢，这个通过民窑、御窑的很多的这种样式啊、工艺啊，通过民窑也进一步销到了海外。我们可以看到很多的。海外很多发现，就是包括特别前几年，我们知道，2022年，这个南海西北陆坡1号沉船10万件以上，大概一个估数，10万以上，都是基本上都是景德镇的，不是说全部90%，至少95%以上。那么这样一个这里呢，葡萄牙的里斯本桑德斯宫呢，还有一个瓷厅呢，能够也同样给我们描绘一幅当时的这样一个外销的盛况，中国的瓷器。这个瓷器是多么的受欢迎。这个曼努埃尔一世，他对中国瓷器很热衷啊，又把他的这个徽章这个画在瓷器上面。它里面有个瓷厅啊，上面穹顶呢布满了中国的瓷器272件，以瓷盘为主。这些瓷器呢，很多纹样都和官窑有着关联。右边的那个大盘的那个翼龙纹。翼龙纹啊，这个左下这种蚕丝的花卉纹，都可以看到明显的御窑的影子。
们前2年也是接受了法国精美博物馆的这个数字化作品的这个捐赠，我们把这件数字化在线的这件作品放在了御窑博物馆的边上，放在了当年很可能生产部分这个产品的一个民窑的窑厂，叫嵌班窑，老拖欠工人工资啊，叫嵌班窑，象征了咱们这个中法友谊友好的一个象征，到了这里，也同时呢，也是想要表达我们的一个观点，就御窑它和周边的街区、整个城市，它的生产、它的方方面面存在着不可分割的这样的关联。通过民窑，包括我们的有些御窑产品啊，这个各国也很好奇，我们能不能够自己造？我们省得就是拿这个同样重量的金银啊去买这样的产品。我们在海外看到很多这样的例子，就举些简单的例子，像越南的升龙府。前几年我去那调查的时候，它既有中国的瓷器，也有他们自己的官窑瓷器。像这样的上面的他们的碗，它的龙纹的画法和我们永乐的这种碗啊，去看关联一定有关联，毫无疑问，还有很多这样的例子。底部做了一点处理，它的右上角里面写了一个镜子，紫禁城的镜。土耳其的伊兹尼克虽然造出瓷器，还用陶器模仿我们官样的葡萄纹的图案。到了18世纪初，刚刚说的殷红旭也好，这个还有他们自己的研发也好，终于烧造出了镜子瓷。但是他们的在这段时间，在整个18世纪，他们对中国瓷器的纹样的模仿依然是非常明显，甚至像我们的司马光砸缸这样一个中国人才很有感情、很能领悟的东西，在他们也被他们所去这个热捧。御窑它的生产以及它带动了民窑的生产，它一方面是适应这些自然资源，适应景德镇它的得天独厚的这样一些优势的一个产物。但是同时呢，它也改造了景德镇。以我们近期的一个发掘为例，我们在靠近江边的道路上面，这个往下挖好几层道路叠压在那里，方向就没变过，但是呢海拔不断提高，新的路径在老路上。我们看右下角这个动图啊，就能明白，它是不断的一个造地运动，通过对窑业废弃物的堆积啊，很多东西产品特别到御窑这种层啊，一将功成万骨枯，大量的其他的不合格品、废品，然后倾倒往江边倒是最便利的一种方式。可以看到时代越晚，江边这个蔓延的越多，所以最后我们看到现在景德镇的地貌，它是经过了瓷业的改造。现在的御窑厂还是比较美的，欢迎大家来打卡。这个也得到了非常高度的肯定，说修旧如旧啊，这个保护率要现身党的第一。这是我们做的，我也很自豪，就是我们2022年策展的一个展览《清华秘境》里面一部分啊，这个刚才看到这个瓷板就做成了一个三重门，人们通过这个三重门的缝隙中呢，他看到能拍到现在的龙珠阁和珠山，他们觉得很有穿越感。这个瓷板画的是清代的景德镇，通过这个缝隙呢，又看到了现代的景德镇，觉得特别有穿越感。现在早上9点到晚上9点都有人打卡。我们知道当时做这个事儿，我们知道一定会有人打卡，他们讲会有这么多，所以也很有意思啊。就是当你，所以这里面这个例子，包括今天刚才说以考古视野来说谈御窑，其实最重要的是什么呢？就是说你怎么有实证材料的这个证据
来去解读它、阐释它，甚至转化它。这个景德镇这边传承下来，不光是这些这个建筑理论基底啊，有些保存的老的面貌，它同时人也是很多是他像这位先生，他穿的衣服是表演性的啊，但是你到景德镇去，你能待得下来，很多所谓的景漂待得下来，一个最重要的原因就是它可以很好的沉浸的进入到一个规模化的成系统的手工瓷业产业中去。很多的作坊，很多的不同的工序上，它可以满足你的一切的创意想法，包括洋锦漂。所以接下来我最后用5分钟啊，也刚好就是4点35，晚了10分钟，讲一下我们的积压联盟。我们怎么去说刚才说的理念？说我们怎么用实证的东西，用这些深挖掘的东西，这是我们的古陶的基因库。然后怎么去活化利用它？怎么去走出去？活化利用它以岁岁鸭为代表的陶瓷文化 IP 和相关的内容。联盟国际瓷器研究联盟，怎么让以国际化的方式去讲述当年国际化的瓷器？这是我们的金库的一套典型的科技标准的4件套：盘片左上角啊，粉末、横截面和轮截面、薄片，来去满足不同的理化分解需要。这些标本的存在，我们现在是按照序列去做。这些标本存在就是我们这个所有研究机构学者都可以查到，我们有哪些物理标本有条件的，你们是研究机构，你就可以申请的。就像申请椰球土壤一样，虽然我们没有那么金贵，程序是一样的，道理是一样的。检测数据大家共享，也可以做科研成果。这个好处在于什么呢 ？OK， 你可以明确的做你的研究计划，你可以不用担忧去考虑我要不要花大量力气去认识这个所长、那个院长，让他帮忙，而且并且要说服他去动员他的手下，去花这么大精力去从库房里挑标本。然后好，从院长、所长的角度来考虑，我给你了，你3年还给我研究不出一个成果出来，比比皆是这种现象。我们希望能够提升这个沟通效率，降低这个沟通成本，促进这个研究发展。这是我们的所谓的基因图，这是一个简化的，详细点叫8+X 8类信息，考古信息。考古信息包括了整理、修复器物本身的造型、纹样、色彩、胎釉、装箱、款式这8类核心信息。那么延展信息也有很多，其中又有2大类呢，非常关键。一个呢就是它的其他地方的藏品和出土出水信息，各大博物馆、考古的沉船、陆地的码头、集散地，这套机器人系统的投入使用，实现了一个文明交叉、跨学科合作的一个典范，以及文献，古代的文献、当代的研究，这是我们的 X 类延展的2大类信息，最重要的2大类信息。其他当然还可以更多，但是这个我觉得就不需要我们来做。什么蟋蟀皇帝本人的故事，他的爷爷朱棣啊等等，这些可以和我们研出的。就是我们研发了一套机器人来帮助我们更好的、快速的去用标本，因为我们大量标本需要人工去打磨啊、抛光啊，非常费时费力。但是我们要做个基因库，必须要标本量够，而且我们做一件检测，其实往往你可能需要25件东西，你才能真正的能够符合现代科技规范，且符合统计学的要求。这些一切都要求着你要有制作大量的标本。但是谁干这事儿？花这么多钱干这事儿？我们去攒点钱，我们去申请点钱 ，OK， 它也是有限的。我们能不能够通过一些科技手段来帮助我们更好的来制作这个物理标本和提取它的数字信息？比如这个，我们现在已经能够用 AI 呢，很便利的来提取龙纹的图案。当然，我们还要继续研发更多图案。它自动的马上快速的分解它的龙头、龙身、龙尾、龙鳞片、龙眼、龙须。这个一方面好在研究上你做类比嘛，另外一个很重要的，为当代所用提供文创素材、设计素材。你可以随心所欲组合呀，甚至自动给你组合提供参考。
这是我们的在2年内我们要实现，接下来2年时间我们实现这一套这个5万件标本尽可能的采集一些信息，但是这个采集信息就不是我们2年内全做完的事儿，可以无限的采集下去。每一件标本我说至少采集100件以上的信息，这个毫无疑问。我们接受研究申请，也会把所有的信息有序的向公众开放，分层性。比如说应用上，举个例子，相关的纹样，我们自己做了个小程序，大家有兴趣也可以微信上搜索“青花秘境”小程序，也可以动动手。比如说里面有一个功能，你选择朱元璋或者朱棣的一个青花纹样，然后动动手，把这个三角缩大、放大、缩小、移动，右边就生成一个万花筒图案。这个图案你可以变成数字商品，也可以马上变成相关的文创，做成丝巾，做成 T 恤。我们是审美不行啊，只能做了个小方块，做了一个4亿而已。我想再做的很多很蓝星绘制的，可以做得更漂亮的一些模板，也可以做更多的一些玩法，是吧？百花筒、千花筒之外，万花筒还有百花筒、千花筒的玩法，这种交互方式，让真正的这些有底蕴的、有历史、有经典的这些图案，能够为当代所用，为特别年轻人喜欢。愿景。一词一世界。对，当你在大家有这样的一个条件，到我们的实验室，或者自己随便拿个现代磁片，拿个显微镜看，干放大镜看，微观世界很迷人，特别那种有材料的青花料啊等等，感觉像一个个星球，一片片银河一样。那么基本上火起来的是说，它不应该停留在我们的，只是停留在博物馆里面书里面，而是怎么进入我们的日常，才能够做到我们就永远不遗忘它。那么这个鸭子呢，它是我们一个例子。这个鸭子，它是成化素产彩鸭形象区，只有我们有。我们现在出了6只鸭，修复了6只，一直在旅居上海，在上海博物馆长年雕玻那儿。它的脖子也是扬得最高的那次。所以他当年没有成功的进过宫，没成功过。他没有红色这种昏色，所以叫素三彩。没红过，没成功过，但他细节拉满，所以很多年轻人他觉得很有代入感，很多依然很有上进心的年轻人觉得很有代入感。就这个老子就等着鸭子开局嘛，我等着就我这个金子发光的时候到来。所以我们也真觉得它就是很有网红气质，值得这个被打造。但是做好这个事儿，我们也是同样利用金库，把这各种信息呢跟相关的，但前面我们还是拣选了一些机构来共同来进行研究、开发，来设计它的这个相关的 IP 级设定啊，相关的延展。我们今年会把这6只鸭子做一个序列，做一个碎碎鸭家族，像泡泡玛特那样，像那个拉布布一样，拉布布是一只。这个鸭子它6只不同的名字，不同的性格啊，做不同的情绪价值需求。
这个小狮子，也是我们注册的一个抱抱狮啊，下一个 IP。这个我们叫碎碎鸭和他的朋友们，人们到这里来打卡，到这个街区里面去漫步，各路的跨界的艺术家、设计师在这里也可以去施展自己的才华。这个小程序，我这里时间关系就不去播放动画。这个联盟简单介绍一下，妍妍，你照片在吗？我们在23年10月在景德镇成立，这个当时我们迎来一位贵客啊，对吧？之后不久我们成立了这个学会。现在正在国家民政部注册为学会，现在是目前唯一的一个陶瓷组织的国际性学术组织，在我们国家注册成立。那这个联盟呢，它这个目标呢，就是研究瓷器的起源传播全球化。瓷器不光在我们的起源，在其他国家它是什么时候也开始的，不管是借鉴的还是自己创烧的等等，它是怎么一个流布的？怎么做？大家的藏品，包括我们考古的，也包括博物馆的，和我们的人，我们这些研究者，把它能够整合这个资源，来去共同研究这个主题。围绕这些呢，我们成立了顾问委员会，比较国际化的一个顾问委员会。我们正在设立工作站，包括我们的这个望野博物馆。现在海外已经3个了，我们正在这个名单在快速的去增长。这个工作站呢，给所有的会员。他每2年至少提供1个名额，时间至少在2个礼拜以上，开放他的学术资源，进行研究。研究的成果要在驻场季结束后6个月内发表，并且有关数据应该要能够被共享所使用。在绘制世界瓷器互动地图，这个地图呢，它是有一个时间轴和空间轴的方式。来去汇聚这些资源、这些信息。我们现在做的是我们的一个框架1.0版的一个框架，有各种窑厂、各个博物馆、各个沉船、出水，以及他们这些资源后面的关联 ，AI 知识图谱可以很方便的收集。